是什么东西跑进了我们的镜头呢？对了，看到了没有？这是什么呢？这是纸飞机。好了，今天呢，我们要来一起学一下怎么折出这样的会飞的纸飞机呢？那么我们开始吧。首先，我们要准备一张长方形的小纸张，记得哦，是长方形，不是正方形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把它对折。然后翻开来，往里面折一下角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将这个三角形往里面折一点，记得要留出一些空白的地方，就像这个样子。然后再折一下。看到了没有？这边有个小的三角形，我们要把它往上面扣。小朋友们，你们扣住了吗？接下来呢，我们再往外这样子合并起来。然后呢，再往下折，这边也是哦。往外面折一下。看，噔噔噔噔，我们的纸飞机完成啦！接下来我们就试一下吧，看它能不能飞走呢？1、2、3，再来一下，1、2、3。好了，今天的教程就到此为止啦，谢谢你们。